我是冯建宇，大宇，你们看到眼光 App 里的惊喜了吗？喜欢吗？再告诉你们一个消息，我的个人音乐作品和写真集就要和大家见面了。你，对，就是你，当天一定要来哦！希望你能喜欢，感谢你们的一路陪伴，我对未来充满期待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冯建宇，大宇，嗯，看到，嗯、呃。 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冯建宇，大宇。你们看到眼光 APP 里的惊喜了吗？喜欢吗？那再告诉你们一个消息，我的个人音乐作品和写真集就要和大家见面了。你，对，就是你，当天一定要来哦。哈喽，大家好，我是冯建宇，大宇。你们看到眼光 APP 里的惊喜了吗？喜欢吗？那再告诉你们一个消息。 我的个人音乐作品和 MV《和雪灯集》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冯建宇，大宇。我的全新音乐作品和《写真集》将在眼光爱全网独家发布。扫描屏幕上的二维码即可下载。啊、呃，另外我还有一个消息要跟你们分享，在八月二十七日，我将在南京太阳宫剧院和你们一起。 度过我的生日，而且有一首歌呢，我是第一次唱给你们听。嗯，因为这首歌本来就是送给你们的。我希望你们能在这一天看到一个不一样的我。八月二十七日，南京太阳宫剧院，不见不散，期待你们的到来。